我们现在呢要来公布我们最后的第一名。这个第一名如果我把它公布出来，我觉得应该很多人会打我，就是很想揍我。好，好啦，我现在公布答案了，大家就是比较紧张，就是马上就知道。好，三二一，噔噔，没有跟过团。好啦，我知道了，就是大家就会觉得实在太瞎了，因为我有一个选项是没有跟过团，然后其实有一半以上的人都是没有跟我这一团的，所以你就知道 NGN 的市场到底有多大，因为也不是每一个人都有跟我这一团。好，好，但是呢，我最后还是跟大家讲，就是虽然没有人猜到这个，但是呢，我还是要送一百块出去，所以第一个讲 Richard 的人，我就送你一百，好不好？好，大家就不会那么生气了，很瞎，真的啊，这为什么？因为来跟大家讲，没选择没有跟过团的有134票，你知道这个原因是什么吗？应该是说，我这个问卷刚上的时候，一定都是我们自己本身熟悉的这些粉丝来填嘛，所以大家一定都是会选出其他的，这个有参考，或者没有你也会去选一个其他你觉得 CP 值最高的。但是呢，接下来我运用的就是 NGN 的力量，就是请班长啊，或是我们的 NN 啊，或是我们其他的一些纠团很有力道的人，帮我把这个问卷分享出去，所以分享出去的那些人就不见得有参加过宝可梦的活动，所以他们一定都会选择没有跟过团，因为他们本来就不是我的目标群众，所以才会有这么多人都不知道啊，这是可以理解的。是有134票的人是觉得我根本就没有跟过团。好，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这些不是宝可梦目标群众的人，他们到底都讲些什么话，也是非常有趣。就是来有人写到说，活动真的很多，但是就是没有激起我想跟团的意愿。好，这个部分我其实真的是不强迫的。就是我会提供更好的诱因给你，那你如果真的又想要 A 好康，你就可以跟我这一团，保证你就是可以拿到很多的优惠，好，这是毋庸置疑，我一定会给你。但如果你真的觉得没有诱因，或者是你生活中有更重要的事情，你要去读书，你要去赚大钱，那都很 OK， 因为基本上我做这件事情也只是个人兴趣，好，所以这个完全不勉强。那如果你自己觉得这个很有趣啊，好，信用卡的活动居然可以完成这个样子，好，一定要跟宝可梦这一团，你很欢迎你跟我这一团。好，再来就是我想办的卡，其实每一次都会一时冲动就办下去了，事后才发现纠团的好礼可以拿。好，这个也是没有办法的事情。像今天在优优班里面呢，好，我有跟大家第一时间分享这个同一师的这个联名卡，然后就有一些粉丝，就有一些朋友，就是比如说谢先生，他就是讲说啊，我已经先办了，然后这个我们另外一个这个我们的朋友，好，我们的这个粉丝朋友，他就讲说还好，我就先忍下来了。因为我想说，如果宝可梦有纠团活动的话，我就可以再赚一波，好，我就可以支持宝大这样子。所以我觉得大家现在的想法就会稍微有点转，就是说，当你有一张很厉害的卡片出来的话，到底要不要第一时间去办？可能大家就会犹豫一下，好。那你们也可以先问我说，这个有没有要开团或什么？那如果银行它真的有所谓的 NGN 纠团活动，我就会事先跟大家讲，比如说花旗银行，如果您是新户的话，你们就可以期待两个礼拜以后，就是第二季的他那个纠团活动，好，就可以参加。为什么？因为他们自己在上个礼拜的内部人员有跟我联系，就是说想问问看我对 NGN 纠团的一些想法。那我其实都很直白的把我的想法跟他们讲，所以他将来有可能就是设计出比较符合我们想要的这个活动的赠品。好，那到时候四月份我就一定会办一个纠团，让大家一起来，好，一起来就是揪这个奖励，好，这个领奖励这个不错。其实我觉得宝大的活动都不错，当初会认识宝大就是一秒万事通的活动，可惜因为地域的因素没有达成。哦，因为那时候的一秒刷活动，其实我是跟银行的那个行员做合作，所以就必须要去他的分行去做开户，所以他这个局限性就很高，好，就是达成的那个门槛很不简单。所以后来的话，因为这种核位资料的部分就是太麻烦，所以我就没有再跟这个行业合作，是比较可惜的。好，但是因为兆丰银行它后来也推出这个所谓的就是办卡连结，那我只要放在网络上面，人家就直接点选办卡就可以了。我觉得这是比较方便的，这样子。对，太佛了。对啊，我就是想办法，因为我说真的啦，我办这种 NGN 活动，我真的没有回馈给你们，我真的会良心不安，你知道吗？我不是那种什么东西都要自己一个人拿下的那个，我是觉得说，有好康就是尽量分享，我也会比较开心啊。我说真的是这个样子，所以我不是那种会把所有东西都暗藏起来自嘲。所以你们也可以去思考一个问题，就是说像宝可梦这个样子，它不是全台最厉害的 NGN 客纠团者，但是他就肯回馈这么多东西了。那更何况那些真的很厉害的人，他们到底拿到了多少好康的回馈？这也是难怪有一些网络上的乡民会酸这些所谓部落客的原因。因为说真的，你可能真的会拿到不少好康，但是你一点回馈都没有出去，那这样子人家就会嫉妒，就会觉得你不够厚道，这是一样的道理。所以我自己或多或少，我也是会觉得说我不要成为这样的人，所以我会尽量的把我的回馈都给你，就是一样的道理。
好，来，再来我看一下啊、哦，我接下来，好，有些其他的意见再继续分享哈、哦。没注意 NGM 活动，太晚看到这个部落格 CD 冷却中哈、哦，有些人可能最近办卡太多了，就可能要等两三个月之后连任清空才可以再办卡次。调整自有持卡策略，有需要再跟团哦，这个也是非常理性的，这个所谓的用卡总量的说法、哦。个人在金融业要给朋友做业绩，哦，这个也是，对，因为我觉得有一些这种在银行工作的人也会很辛苦啊，他可能有认识一些，比如说国泰世华的银行有认识那个赵峰的，然后可能两个人就彼此互相做一下业绩之类的，就是很辛苦啦。所以我个人就是说，像宝可梦这种做法，或是 KOL 在网络上纠缠这种做法，其实很容易就是把这些人的饭碗都给抢走。好、哦，你会知道说，其实宝可梦的推广成效甚至都超过这些一般行业的推广成效，那银行要养这些行业干什么？哦，这也是未来大家在找工作的时候有一个很大的问号，就是现在网红的这个微网红的经济已经崛起了、哦、很多事情就是其实像我这样的人就可以做到，那银行为什么还要花大钱去养一个就是还要给年终然后还要给那个劳健保的人，而不是把这个奖金外包就好了？所以现在其实有很多很多的银行就是越来越往人捐的方向走，或者是往这个所谓的跟广告代理商合作，然后把这个推卡连结就是分享出去，让人家有看到就办卡。这其实也是银行要降低节省成本的一个做法，所以如果您是银行从业人员的话，你也要特别去注意说宝可梦是不是要把你的饭碗给抢走了、哦、你这个要特别注意、哦、如果将来你的竞争力就是越来越强的话，你是有可能被败掉，这是非常现实的一个问题。对，好，来，再来，刘哲宇说每个月办四张过得了吗？这个很难讲，如果你的财力非常的雄厚的话，你是有可能可以的，但是一般人的话就是你可能办个两张三张就已经到顶了，你如果一直丢新卡出去，其实那是还蛮危险的。应该如果我是银行啊，我是征审者的话，我看就是你很明显就是在扩张信用，或者是你很明显就是在银行好康，我可能就不会让你过、哦、就是一样的道理。没研究无兴趣，下回参加比较少办卡，多数卡在追随保大前已经申办，目前有跟到团的是新展炫金卡，但不在选项里面。好，对啊，因为有一些银行他是没有跟我谈这个 NG 合作，或者是所谓的推卡连结，所以我这样我就没有办法去就是办活动，这是比较可惜的。再来就是原贤道说太晚才认识宝可梦，下次一定要跟到团，所以我不知道这位这个粉丝现在有跟到团了吗？好，有跟到团应该都是可以拿到很多回馈了。像我这个远东银行的 NG 活动，其实从今年一月半到现在三月中嘛，在两个礼拜就结束了，我已经发了将近100杯咖啡出去了，所以这其实是我觉得成效是还不错啦哈。对，因为我的 Banky 现在已经有225人。好，昨天那篇文章出去200人，然后今天现在225人就多了5个人，然后这成效其实不错。那远银的 NGN 的部分就是一样，是有100人，接近100人跟我这一款，我觉得都还蛮好的。对，这个成效都不错。再来有人讲到说，感觉 NGN 需要很多朋友才需要研究的东西，故很少研究。其实你只要有你自己的影响力，你不见得要像我这个样子就可以就是、大赚这个钱，不一定。你只要有身边有两三个亲友，其实偶尔就是跟他们分享一些好的资讯啊，然后你忽然间提到有一张卡片还不错的时候，他们其实是有可能会办的。再加上他们平常如果都是无脑一张卡或者不喜欢办信用卡的，那你其实就更有机遇可以说服他一年换一张卡片。你就是用讲说其实我们2019年度已经到啦，其实这个预算派钱包信用卡它的回馈不管怎样都很好，你要不要办这张卡片，其实很容易就成功了。好，就是一样的意思。都没听过这些活动，你看就是我也不知道讲什么，就是我已经这么努力在推，我这个月已经下了10000块的广告出去了，对，就还是很不知道的。好，12月才开始认真想要追这些活动，至今只跟了 Banky 的活动，但不知道怎么回报使用了宝可梦的推荐码，你就是写信给我就好啦，我就现在后台就可以查。好，所以如果这位粉丝你现在有在看这个我的直播的话，你就是可以等下结束就是写信给我。好，这个太晚才知道有活动，大家都是这样子，就是千金难买早知道啊。好，所以其实我觉得我办的活动有时候都是送20杯咖啡，或者是二十张50元的小七券，就是我就觉得这个打钱的方式真的是都很夸张。但是我发现很多人都不愿意来出来参加活动，哪怕只是叫你们简单写一下这个省钱秘诀。其实像我那个2%法则那本书的活动，到目前为止都还没有20个人来填的，但是我要送20杯咖啡出去了，怎么办？我都已经先送就是900块的这个商品券出去了，但是呢，就是还是不满20个人，所以我真的觉得你们如果想要多拿一杯咖啡，可不可以赶快回去哈、哦，赶快来参加这个活动哦，直播结束来参加这个活动，你们都有机会再多拿一杯咖啡。
话，甚至连不用花钱都可以拿到卡片，就是一样的道理。男的跟等等被骗，所以我是一个会骗人的人吗？这个真的很好笑哦，这应该是不认识我的人才会这样写。好，工作繁忙比较没注意时间，没时间注意活动，这也是可以理解。就是如果您赚的钱其实都比这些这些小的好康还要多的话，那其实你不需要关注这些讯息了。那我会做这些东西的话，其实就是回馈大家哦，就是好玩而已，就是绑票性质。有人写到说怕各自外泄，对啦，这其实也是大家会考虑的一点，就是说你把你的email 或你的电话或你的本名给我，那有没有可能我这边会不小心外泄出去？这当然是有的风险，但是我当然要以我自己的人格保证，就是说我要尽量保护大家的资料，好，不要就是被人有心人士给拿出去用，好，这是我身为一个 KOL 一定要去做到的一件事情。那也是谢谢大家相信我才愿意就是来参加我的活动，因为我也需要你们的本名才能够跟玉山银行去确认你的资料之类的，好，这是没有办法的事情，对啊。好，有写到说这次有机会朋友介绍知道，明年注意看看，好，没有研究 ，sorry。最近十一月才知道有类似的活动，然后因为平常本身很注意信用卡动向，几乎有什么不错的新卡都会第一时间办，常常错过保大举办的活动。好，对，这也是没办法的。那其实我觉得你也不见得一定要跟我这一团，因为你其实在第一时间办信用卡，你来用它的优惠，你其实就有赚到了，好，你就不见得要再多拿这个优惠，除非你是真的真的很想要就是羊毛全部都要撸光的，那你才需要就是先停一下，然后看看宝可梦这边有没有什么纠团，有的话再跟，好，这也是一种。我原写他说没跟堕团，没叫没空参加这些活动，对，那这就其实就是大家各自的选择了，好，这是非常的简单，好，所以今天的直播呢，就是跟大家分享这个 NGN 的这个心得，好，所以其实今年的活动，我其实你如果去看我的这个所谓的 A 好康的这个连结里面，我常常在更新，其实一年比一年半的活动还要多，好，我就是撒的钱越来越多，而我相信，这个。有些真理是不言而喻，就是怎么讲都很清楚的，就是你如果就是真的有花时间下去经营，你其实是会有回馈。那你们其实很简单的去想说，我回馈这么多东西出去，你乘二就是我的整体的收入，哦，就是这么简单。我一定会把我的一半回馈出去给人家，所以你就知道说，如果你真的认真去做推广的话，其实是你是可以拿到更多好处的。